为什么不跳舞？你知道不喜欢跳舞。可是我想跳啊。行了，我真的不会跳舞，就别难为我了。你玩得开心，我去招呼客人。化妆舞会，哦，玩得开心吗？还好吧。我看这舞会挺热闹啊。你没跳舞吗？我没有舞伴啊。这首曲子我很喜欢，上次我们还没有跳完。你愿意做我的舞伴吗？好啊。美哀。是。吸血鬼，去跳舞，跑出来干嘛？这条项链挺漂亮的，你不觉得我戴着很合适吗？你一定花了不少钱吧？干嘛这么破费啊？你想太多了，地摊上买的，很便宜。你干嘛以这种态度跟我说话呢？我戴着项链是为了让你开心一些。好了。我现在很开心，你快回去吧，还有人等着你呢。你在吃醋？吃醋？我们是朋友，我吃哪门的醋啊？你想多了。可是你的眼神已经出卖了我。我的眼神怎么了？你假装不在意，假装没所谓，可你心里是在乎的。问题是你用这种眼神，你让我觉得很迷惑。我不知道我现在做的到底是对还是不对。那好吧，对不起，我尽量收敛我的眼神，不让你和别的男人在一起的时候感到有什么压力，行吗？你说的是真心话吗？是。所以你以后。不知道。
你怎么出来了？我出来透透气，你呢？我也是。有没有兴趣到酒吧喝一杯？好啊。那两款呢，都是世界上最著名的鸡尾酒。这个叫长岛冰茶，那个叫玛格丽塔。它们喝起来虽然口感很好，但是很容易醉。这个，你先尝尝看。嗯，很好喝哎。这个叫什么名字啊？不知道。不知道。还没想好。你自己想出来的？我原来在澳门的时候，下了班之后没事喜欢一个人到处走走，那边的夕阳很美，所以我要调出一杯像夕阳一样美的鸡尾酒。你还有这一手呢？那你打算叫它什么呢？你说呢？嗯，夕阳。那就叫日落大道。日落大道，这个名字好。我是第一个喝这个酒的人吗？嗯，是。红经理没喝过？还没有。那你会不会觉得很遗憾啊？其实他喝没喝过跟我都没什么关系，我喜欢你与你无关，你不用有什么压力。来，为了你的日落大道。啊，为了他有个好名字，干杯。